很小，但是我跟当事人确认过，所以这是可以说的哦。就是你知道吗？其实那时候我本来想讲，就是说，其实像譬如说，其实你知道吗？龙龙其实因为我常常强调一件事情，就是说龙龙其实他本来他的个性就有一些比较特别的地方，那他很容易在很多事情他会有一些比较强烈的观点。譬如说举例来讲好了，像我们办公室的东叶，然后你知道其实东叶其实根本是一个 nobody， 你知道吗？只有长期在听新资料夹的人可能会认识他，他没有人知道他是谁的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他连东叶都有修理过，你会不会觉得很莫名其妙？假的？为什么？就是很久以前。修理就是很久以前，因为我觉得真的，这可能1-2年前吧。然后那时候他在讲客家笑话的时候，那他可能有一支客家笑话影片有释出嘛。那东叶看到，他觉得不是很好笑，但是我觉得他也没有恶意，他就是单纯的就是把他就是分享他的影片，然后附加了他的评语，就是说，我觉得其实这些客家笑话不是真的很好笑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他讲了一些他的喜剧理论，就是他在评论。我先不要管他的喜剧理论是不是正确的，反正他就是用他素人的方式去评论这东西不好笑的理由。那总而言之呢，后来那个龙龙就直接截图，而且是没有那个人是东叶哦，对，被干的人是东叶，对，而且没有去隐私资讯，就直接把它截出来，然后放在他的粉专上，说啊不就很厉害，什么喜剧小老师如何，然后直接都骂，然后造成就是很多人跑到东叶那边，因为他没有去隐藏他的隐私嘛，所以东叶也被很多人骚扰这样。那东叶当时也是有一种干这是怎样，这不能讲2句，是不是？那东叶还好吗？他有因此的 traumatize 吗？其实也还好啦，我觉得他，你看当下我忘了他有没有跟我讲，但是他如果有讲，我也是忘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后来他隔了好长一段时间又跟我讲起这件事情，我才说啊，有这种事情发生哦。可是我也觉得还好，你看我也没有去靠背这件事情，就从来没有想过。你现在讲出来了，不是，可是我不是。就你就讲一个模棱两可的，然后被靠背，就被你被靠背。不是，可是我跟你说，这都还是很小的事情，你知道我的意思吗？就是